像是咳嗽如果治医，咳嗽西医不会医啦，医了几十年都还不会医。我们那天一个80几岁老太太，她儿子还是医学博士，医不好嘛，医了几十年，40年医不好。我家吸臭氧，维他命 C、沙棘子油、绿草多补充，凤梨胶都吃。不到2个月，他45年咳嗽好了。我家邻居，我早上还碰到他，他看到说：“哎，大哥大姐，去散步哦。”是啊，疫情也是要去散步啊，不是散步不行啊，天天待在家里不行啊。戴个口罩，两个夫妻拉着手。我说：“大哥，你现在不咳嗽？不咳嗽啦。以前龙总45天，以为过不了年，结果还好。你的臭氧拿到我家，早上吸5分钟，下午吸5分钟，3天，1个礼拜就好了。所以臭氧是每个家人必备的杀菌。有臭氧，你在家里面根本就不必戴口罩了。我讲今天是总统，我下令所有政府机关，包括家庭，所有冷气要加纯臭氧，一般臭氧不行，要加纯臭氧。空调全部要加纯臭氧，家里面要装纯臭氧，学校教室一个教室装2支纯臭氧，开会场所面积多大就加多少大的纯臭氧。我让每个人都快快乐乐的，不必戴口罩了，生活。奇怪，这个国家们干嘛？把整个国家的人都掩盖起来，氧气缺乏，二氧化碳增加更多的肺部疾病，到现在增加3倍多，合理吗？因为你吸臭氧会把鼻窦、额窦细菌杀死，所以你鼻窦、额窦细菌没有死，你一直从上面，你鼻中隔高于鼻后腔，那病毒一直掉下去，吃药医好这里，2天3天又咳嗽，为什么？病毒又掉下去了，这里永远杀不掉，因为这里没有血液，所以吃药赶不进去。很简单嘛，臭氧吸一吸，每天吸一吸细致，把鼻窦、额窦杀死，肺部所有抗糠肺部抗糠都杀光了。绿藻多补充嘛，硒多补充嘛，Omega 3都补充嘛。绿藻也可以杀菌啊，Omega 3也可以杀菌啊，水多也可以杀菌嘛，全身抽抽揉揉嘛，你的淋巴正常循环，血液循环。女人摸高潮，男人做倒立，让血液加速循环，让我淋巴就可以去杀菌。杀菌要用你身体的淋巴啦，补充盐巴啦，钠不够，身体就到处发炎。前阵没有一个国家就像中华民国政府这么王八蛋，叫人家少盐，少盐身体就一直发炎。人身体要有盐巴啦。为了制造疾病，由西医发布不实新闻。你说这个国家哪有救？